的，天天吃鸡吗？嗯，也不是，就是饭前打个底、嗯。妈给我拿百香果。饭前打个底。那不是吧？吃饭之前打个底，猪还投资啊？那没办法，老铁。 买买没钱买，我新买的里边就有，您找找就有。老铁，我就是冤大头，我就是冤大头，我租房子我还得要自己投资。嗯，小姑娘吃胖一点吧，没事儿。老铁们，我吃东西是我的工作。 我吃不胖的啊！我吃不胖，我才当的吃播，你们不用担心我吃吃吃的胖。我吃不胖的，我有绝活，我有超能力，<laughs> 我有魔法。胃怎么样了呀？还行吧，老铁，就那样，就那样。注意一下自己的胃。吃的啥呀？吃的是水果，好吃的水果。 你心态忒好了，嗯呐、啊，心态好，心态好能吃，呃，能吃苦，老铁，嗯，说现在怎么说呢？比以前要好很多，嗯，玩快手的时候挣了点钱，你看我快玩快手才两年，但是我挣了点钱，我心态比较好，我每天都直播，嗯，那那多少斤呀、啊？你说我现在嘛？我现在七十斤，你别看我瘦，但是我能吃，老铁。 点点小红心，家人们，咱们直播间八千多个人，给莹莹把爱心点到一万啊！我给你们讲一讲，嗯，无花果对，吃点水果打个底。现在胃不行了，前段时间没有直播，去医院做体检，那个胃里的那个幽门螺旋杆菌的值比较超标。医，我跟医生实话实说，我是做吃播的，医生说了，你吃干净点、啊、然后平时吃的那个东西稍微清淡点。 我现在胃不太好了，呃，吃不动了也你我要不我开播之前我都先自己吃点水果嘛，打个底。妈，还有呢，给我都给我拿过来放在这给我给我就行，我自己来打，我自己来打。美女有软糖吗？没有软糖。 来吧，吃一只鸡，吃出胃癌就坏了呀。嗯，我们这边没有什么胃，就是说胃病的遗传，所以说我这就是说，哎呀，我趁着年轻，我多赚点，老铁。说白了，还是谁跟钱过不去，对不对？开直播就是直播卖货，吃东西挣钱。我吃东西也有不少的投资，老铁，这是一，这是一笔不小的投资。你每天都吃什么呀？我喜欢吃肉，老铁。 我喜欢吃肉，老爸给我来个盘子呗。来吧，吃一只鸡，炫肉了，炫肉了。好了没？好了，老铁啊，不是很严重，不是很严重，稍微注意一下，因为我嗯，正常去卫生间喝那个生水嘛，因为我得物理消化，所以说。 那个，嗯，我说拿个盘子，拿个盘子，每天的那几个盘子，这都做播了多长时间了还不知道。对，拿个盘子，我把这个鸡头给它放进去。你的厨师该换了，是。等我等我那个房子装修完之后，我雇个厨师，雇个助理。我家厨师年龄大了，老铁，年龄大了。呃，我家助理跟厨师两个人年龄加起来都一百岁了，年龄大了不好干。 他有的东西新鲜事物他接受不了，但是怎么说呢？就是我父母，我父母帮我，我父母帮我，我不用给他们开工资。你是哪里人？嗯，我是山东人，老铁，山东聊城的，阳谷县的。现在吃的是鸡，老铁，我家厨师给我炖的。先吃一只鸡，补一补充一下身体。 嗯，待会儿让厨师上来给你们亮个相，老铁啊，亮个相吧，小宝贝儿。厨师给我出个羊头或者是羊排，提前晾着点，我待会儿吃完这个鸡就给我上就行啊。现在的房子是在北京租的吗？嗯，这个房子老铁是我爸妈的，我爸妈在北京买的，老铁。嗯，我爸妈在北京买了两套房子。嗯。 吃那么多还那么瘦啊？因为我吃了不吸收不消化。你们点点小红心，我告诉你们我为什么吃那么多还不长肉，行不行？把爱心帮莹莹往两万上点一点啊！我先吃饭。嗯，收到了，好吃，谢谢。嗯，你有对象了吗？没有，我这么能吃，哪个男的敢要我呀，老铁、啊？ 我一顿饭能吃两百块钱的，我吃馒头都能干五十块钱的，老铁。要不是做吃播，我都养活不了我自己。你要说我去找个班上，我一个月三千块钱工资都不够我吃的，老铁。来个鸡翅吧，那么瘦啊！ 你能吃几只鸡啊？嗯，没数过。但是那个炸鸡，老铁，炸鸡我一点都点五六只，然后吃，然后吃了之后，这个鸡炖的可烂了，然后再再炫两瓶饮料，都觉得不够吃。我比较能吃，老铁，我比较能吃。站起来看看那么瘦，你们给我点点小红心，我先吃饭，老铁。 我还没吃饱呢，我今天在外面工作了一天。你天天这么吃，看了好心疼啊！不要心疼我姐姐，因为这么吃东西是为了、嗯、挣钱，老铁。嗯，我父母年龄也大了，嗯，我家孩子也多，老铁。然后现在我也不上学了，嗯，我如果不做直播的话，我得出去打工。还是做直播挣钱挣得多，咱说实话。 嗯，虽然说吃播挺累的，每天晚上熬夜还得吃东西，吃的都吃。说实话，这些肉啊，吃多了都腻了。嗯，吃多了都腻了。待会儿还有羊排，待会儿还有羊头，好多肉还得要吃。嗯、这个鸡都炖的脱骨了。厨师，来，再给我上盘肉。 待会儿把我家厨师呃给你们请过来啊！嗯，嗯，现在一个月挣多少？嗯，我现在一个月挣的钱刚好够吃够喝，老铁，因为我现在开支也大了。慢点吃，好嘞。嗯。 来，再给我端个肉，老弟。现在跟以前不一样了，老铁。以前打工的时候，嗯，不需要考虑那么多事儿。现在你得买食材，你得要做直播。嗯，喷的发胶吗？对。喷的发胶。咋了？你要吃鸡胸肉啊？嗯。哎呀，少吃点。我跟我爸爸，我爸喜欢吃这个鸡胸肉，我把这个鸡胸肉给他。 爱心的模样，少吃点啊！这里还有个鸡脆骨，特别好吃。每个月开销多少？嗯，那天我算了老铁，不算不知道，一算吓一跳，真的。嗯，不算不知道，一算吓一跳，姐妹们，来给我端盘端盘肉。好。 把这个端走，把这个端走，给我上盘肉。